你是不是也常脑袋里有画面，但不知道怎么画出来？路上又找不到你想象中的那张？我最近用这个 AI 工具的新功能，超有感。左边画布是你的参考画面，还可以切换不同的背景。右边是 AI 绘迹师帮你补完图像，像我输入史努比，然后增加不同的形状，还可以调整颜色以及图像效果中 AI 强度的多寡，并且可以转换不同的图像风格。喜欢就可以选择下载。这不是单纯生成图像，更像是你动一笔 ，AI 就补一笔。现在每天还有免费点数可以用，留言画画，我将 AI 工具连结传给你。